OK，Thank you， 拜拜，拜拜，拜拜 ，See you。Can I get your account？ What？ Can I get your account on WeChat？ You have WeChat？ Yeah。Okay。Later, later。Okay。Okay, thank you so much。Okay, bye bye。Goodbye。Bye bye。Hello。早上退房了，今天气真不错。我天好蓝呢，我现在走路去那边那个车站，再坐车去萨麦拉，哇，走上两公里了。哎，区分不了了，给一万，疼。对，稍微的，萨麦拉，哎，疼 ，OK OK。没人带去，带了，走了。哎，那这边巴拉舒特，哇，这边直接就上了巴拉舒特。来，来，我塞。عصى علينا ما يعرف الكروة بس شوف الكروة إيش كده تقول لك ليه سامرة تقول لي تقول لك ليه شوف بس أوه إكسكيوز مي شوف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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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ay.他早上四个人的话，那就可以走了。哎呀，哦，走路过来好恼火，因为现在这个重量真的是已经突破我对这个背包客的理解了，真的是。两台电脑啊，这好重啊，然后再加上那个大包里好多东西，再加上主要是我的那个有一个扣子丢了，结果呢，所有的重量，本身的话重量都到腰上。结果呢，那个中间那个扣子坏了以后呢，有一部分重量就到我肩膀，到了肩膀呢就，哎，有点扛不住了。哇，好烫好烫！哎呀，终于是凑齐人了。出发！这个安全带呀，有点悬呢。哦，这个安全带估计是个假的。哇，拉出来都是灰。车上坐了四个人。这个位置啊，我现在发到视频上啊，其实就是在这个路口，大家都在这坐车，去巴格达也好，去萨麦拉也好，都很简单，大概距离也就是60来公里，估摸着1个小时怎么都到了。出发了。يجينا المسؤول المسؤول شال الفلوس ماليات ومالات كمان الدنيا كلها شال خيانة شو جن شوفوا يا شيخ这边都是小麦，看到吗？绿油油的，都是小麦，挺不错的。这个后视镜真的是已经是极限了。速度还是蛮快的，路也挺不错的。到处都有这样的，就是广少他们的绝世好手。现在又把我护照拿过去了，去查一下，估计是做个登记啊。进每个城都要检查一下的。成功的进入了萨麦拉，查了大概小10分钟。最有意思就是那个军官把我的护照拍了，还把这个司机的照片，包括这个车也拍了，很有意思。这还是迪格里斯河，这边还有一个水电站呢，感觉比较老了，这个水电站。哦，终于是检查过关了。拜拜。谢谢 Mike。Hello，Thank you。Hello。
التصوير شو كيف هذا؟ التصوير نو نو التصوير اوكي اوكي التصوير مو هسه هم الملوية صور شيل التصوير شيل نيم كان هون في تصوير اوه 总算是到了 yeah. 这个 旋转型的这个塔 可能 انزل هنا وروح علي امشي منه اوه اوكي اوكي yeah. 我们老外进来真的不容易 yeah, 护照压在那儿的 انزل 他让我看完 yeah. 然后就必须离开 因为这里是不允许过夜的 OK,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然后又帮我找了一个车 从路口把我送进来 知道吗 Thank you 这个城市比其他城市好像更紧张 OK Thank you brother Thank you brother OK 护照压在那个岗哨那边的 总算是进来了 就这个 哎呀，我感觉我的旅行啊，真的是，哎呀，太具有这个故事性和折腾性了。哎呀，我的折腾够呛，真的，在那个检查站，啊，在那个检查站，我一折腾折腾半小时，终于到了，就这个旋转的一座宣礼塔。 这是比较独一无二的，哦，需要买票吗？ Ticket? No? 哦，这个就买了票了，就找了给了。我说 No, no ticket. Anyone 25,000 dinar. 嗯，咱现在正式的进入了萨麦拉大清真寺的景区里边，有意思了。 护照压在城市的入口，把我放进来，然后我在这个清真寺转一圈，然后再离开。哎呦，哎呀，不能嘚瑟，这个玩意儿丢了要护照还是个事儿，估计让我赔。就是我第一次遇见这样的城市，在路口呢就检查特别严，捡了我半小时，真的，又是汇报工作又是这样子的。最后呢给了这个卡，但是呢他们这个本地人啊好像也是要把这个身份证压在那儿，这样子。他说我这里边可以让我住一晚上吗？他说不可以，你下午就必须要离开。哦，好吧。嗯，现在也没什么人哦，刚好我背着这个包跟这个。 宣礼塔和个影，这个蛮神奇的，螺旋状的，看到没有？我这个情况比较特殊啊，专门请了一个带枪的这个警察叔叔帮我看着包，我再上去，因为我可不想背着几十公斤上这个塔。哦，哎，你讲阿拉伯语？哎，姐，哦，这蛮高的。52米高。现在我正式的。 灯塔，这个感觉就像那个，那时候玩游戏，就魔兽世界那个阿尔萨斯是吧？登这个冰封王座的感觉，知道吗？就是其实是一样的，就一直转呀转呀转的。这个塔呢是阿巴斯王朝，就是当时的哈里法在这个公元234年左右，那时候下令修建的。 距今啊，现在有1700年历史，也是个古迹。这个属于这个伊拉克旅游就是必来的一个点儿，知道吧？基本上都会来这儿。哦，这个完全没有保护的了。好，我还是继续走这儿。高呢52米，它这边啊是有一个特别大的一个，就是广场这边。 用这个城墙围起来的，说是最高的时候可以容纳8万个信众，知道吧？我看的也差不多，哇，这样一看的话，确实，哦，这个好高啊！这还别逗，因为我本身有点小恐高，知道吧？真的，你们看，那边就是那个广场。哎，今天啊，把这个游览完。 我还要想办法，就是回巴格达，因为这里不让我住的，这城市不能过夜，不能停留，没有酒店，护照还压在那儿呢，咱们可能住呢，可能算是就是伊拉克保护
最好的一个城市吧，应该算是就重点保护对象。哦，走起来。这个真的是要把我这个有恐高症的人逼死啊！他修上一点栏杆。哎呀，这个钱我出了，求你们补个栏杆吧。真的是走起来腿都软，越走越高，越走越高。看到了吗？就这个广场，80,000人啊、哦，可以容纳。现在，哇、哦，哦，真的是，只能这样的扶着走啊。哎呀，哇、哦，它越到上边，它这个楼梯要是收窄的，看到没有？越来越窄。休息一会儿，看一下风景。来这个城市不容易啊，逛我估计就不会说是乱逛了，反正风格都跟其他城市风格都一样的，都是中东风格。哇，真的是啊，这当时啊1000多年前，哎，这个当君主的这个有想法呀，修这么一个，说这个塔啊，这个造型在世界上也算是独一无二的，1000多年喽，你还在往上转，越转越高，这个台阶是越转越窄，这个25,000的门票是值了。这个塔这么多年一点问题都没有啊。我真的是越走越高，哎，我这头都晕，真的。我只能贴着边边走，真的是啊，就感觉一直在往上走啊，50多米高，这么高吗？转半天我、哦、真的是，哦，我的妈耶，真的有够想法哇、哦，终于是看到这个栏杆了，我得慢慢的过来。哎，好了，我总算是转上来了，看。啊，这上边有一个顶。好，我先爬上来看一下。Hello。哦。哎，这么多人拍照。感觉。那个平台都站不上去。我又恐高，我都不敢站在上面去。哇，这个外国人少真的是有原因的呀，这个也太猛了，这个。Just missed the emptiness, and now it suddenly became super busy. 哎呀，我真的是站起来我就晕，晕，我干不了这个活儿啊，这个。好了，我要准备下去了。我的天哪，这里头真的是堵车一样的，本身地方就小，人又多，再加上这些，真的他们胆儿真的好大呀！我的天哪，我看到他们，我腿都软，站不起来。哎呀，好了，这个视频真的到这儿结束了，希望大家能喜欢我的环球旅行纪录片，点个关注，点个赞。好了，我就在这儿，类似于这样的，自己拿视频截个图合个影就好了。拜拜。想看鞋底更多的环球旅行纪录片的朋友，可以打开今日头条或西瓜视频，鞋底的主页有合集功能，点击进入，选择您感兴趣的国家观看视频。大家记得点赞哦。